家好，龙年大吉，欢迎来到点新闻，我是张云飞，在香港与您一起点市成金。内地春节假期结束后，近段时间市场可以说是好消息不断。一方面，多家机构发布报告指内地今年春节期间消费表现好于预期，而春节后港股 A 股走势迎来开门红。那么新的一年市场走势如何？农历新年第一期节目，我们请到北京元大投资有限公司创始人兼总裁、知名投资人任立弼，前海开源基金首席经济学家杨德龙，以及光大银行金融市场部宏观研究员周茂华带来点评分析。各位好，近期高盛、瑞银等机构分别发表报告，指出内地春节消费情况好于预期。首先想问问任女士，根据您的观察，今年春节假期消费呈现怎样的特点呢？今年假期出现了几个显著的特点，第一个呢是消费市场追求这个绿色健康的趋势，就随着人们对这个健康生活的关注度不断提高，绿色有机食品、健康器材等相关产品销量都大幅增加。然后其次呢是这个个性化和多样化的消费需求这个增加，消费者更加注重这个个性化和定制化的产品和服务，比如定制服装啊、个性化家居装饰等等。另外呢还有这个文化特色的消费也成为了一大亮点，就春节期间各种这种文化活动和民俗表演吸引了很多游客，所以像这种相关的文创产品也受到了很多青睐。最后呢就是这个科技智能的产品也受到了消费者的这个追捧，就随着这个科技的不断进步，智能家居啊、智能穿戴设备啊等这种科技的这种智能产品成为了消费的热点，主要是反映了消费者对于这个高品质的生活的这种追求，也为这个消费市场带来了这个新的机遇和挑战。好的，那杨先生，您认为春节假期呈现的消费特点有哪些呢？那主要的特点一个是聚集性消费已然比较突出，一些热点景点人满为患，高铁票、机票一票难求。第二的话呢就是这次春节热闹非凡，很多地方都放开了烟花爆竹的燃放，所以这个年味呢更浓。节假日的消费比较活跃，特别是和过年相关的像白酒啊、餐饮啊等消费比较火爆。第三的话呢就是生活必需的消费恢复比较好，可选消费呢恢复相对慢一些，这也符合消费复苏的一个特点。好的，春节消费复苏的长尾效应如何？对今年后续的消费市场变化的影响，周先生，您持怎样的看法呢？春节假期消费超预期表现，反映出国内消费活力在恢复，同时呢，国内的居民和收入持续的改善，预计今年的服务消费保持稳健扩张，商品消费动能逐步的恢复。另外呢，我国处于这种消费升级的阶段，预计今年文旅方面的消费保持稳健增长的同时，居民对健康、绿色品质体验方面的要求也在不断的提升。好的，那杨先生您怎么看春节消费复苏的长尾效应呢？虽然春节过去了，但是春节消费复苏的长尾效应已然存在。那么今年消费市场将会出现一些积极的变化，包括在稳经济增长的政策逐步加码之后，那么消费能力和消费信心有望提升。发改委相关负责人表示，要切实提高居民的收入水平，创造更多的就业机会，这是提高消费能力和消费信心最根本的途径。而龙年春节之后资本市场呢出现了连续回升极大的提振了投资者的信心，这对于促进消费也会产生很大的推动作用，因为股市的好转关系到亿万家庭的钱包，也是居民实现财产性收入的一个重要方面。是的，而伴随消费复苏，内地2024年整体消费情况和经济走势您又是怎么看的呢？伴随着消费复苏，我国经济也将出现加速复苏的态势，投资、消费、出口三驾马车都有望出现边际改善，从而推动经济出现恢复性增长，而这又依赖于政策面的加码那么在政策上，
首先，楼市政策可能会放大招。那么在春节之前，住建部宣布各个城市可以自主的调整房地产调控政策，随后包括广州、上海、苏州、深圳等多个城市推出了大幅放松房地产限购的这个举措，起到了一定的成效。但是整体来看呢，现在楼市依然成交低迷，那么下一步可能会进一步对房地产调控进行这个松绑，如果北上广深等一线城市逐步的取消限购限贷等限制性限制，有可能会起到稳定楼市、提振这个房价的作用，那这将是推动经济复苏的一个重要方面。好的，那么周先生怎么看今年内地的整体消费情况和走势呢？我们预计2024年国内的消费延续修复的态势，消费支出向趋势水平回归，主要有几方面的原因。首先，消费意愿回暖，消费能力增强，随着疫情影响的减弱，消费场景恢复，居民就业和收入改善，居民出行的消费意愿和能力的持续恢复，加上国内的促消费政策支持，例如这种汽车、绿色家电等消费支持政策等等，居民消费将逐步的恢复活力。从目前的趋势来看，服务消费保持稳健扩张，商品消费有望逐步的一个恢复。其次呢，房地产有望企稳回升，由于经济保持良好的复苏势头，房地产纾困支持政策的累积效应持续的显现，房地产市场有望逐步走出低谷，这将带动家具家电等上下游相关行业的商品和服务的需求释放。第三，金融服务的有力支持，近年来国内这个消费信用贷利率不断的下降，消费场景不断的丰富等等，这些都有助于消费潜力的释放。整体预计呢，消费市场有望在去年基础上进一步的修复，动能进一步的增强。是的，在春节后，内地 A 股实现开门红，随着央行宣布五年期 LPR 下调25基点，出现史上最大降幅降息。春节后，证监会紧锣密鼓召开多场座谈会，这对2024年内地资本市场发展意味着什么？近期一系列政策及会议传递出的信号，又有哪些需要重点关注呢？任女士，春节后这个内地的 A 股实现开门红，这显示出市场对中国经济的信心和乐观预期。这个基准利率下调呢，这一措施主要降低了企业的融资成本，提高了经济活力，对内地的这种资本市场发展来说是一个积极的信号。这个意味着政策层面将这个继续会支持这个资本市场的发展，并会为市场提供更多的流动性支持。这个证监会也紧锣密鼓地召开了这个多场的这个座谈会，显示出这个监管层对市场的关注和重视。这些座谈会可能会涉及到市场的监管、风险防控、改革发展等多个方面，会为内地的资本市场的稳健发展提供强有力的保障。近期这一系列的政策和会议传递出的信号表明，政策层面将会持续的支持内地资本市场的发展，也会加大力度去改革，推动市场更加的成熟、规范和透明。需要重点关注的信号，一是政策层面对资本市场的具体措施和时间表，二是这个监管层对于市场风险的防控和处理方式，三是市场对于这些政策和举措的反应和预期，这些因素都会直接影响到内地资本市场的发展方向和速度。好的，五年期 LPR 下调被认为将极大利好内地楼市，您认为这个政策对楼市的实际影响应该如何评估呢？首先我觉得它是一个利好的一个政策，因为首先它下调意味着这个贷款利率会随之下降，那么购房成本就会随着降低，提高购房的实际收益，这样呢就会刺激购房的需求。其次呢，降低贷款有利于这个减轻这个购房者的负担，提高他们的购房能力，也会进一步促进这个楼市的交易这个活跃度。最后呢，这个LPR 下调还会有利于这个稳定楼市的预期，提高这个市场信心，促进楼市的稳健发展。但是需要注意的是，楼市的发展并不是仅受这个LPR 的这一政策的影响，还会受到众多因素的这个综合作用，比如这个楼市的供需关系啊，房地产这个开发商的投资意愿，购房者的收入水平和购房者的意愿，
都会对这个楼市的发展产生影响。所以在这个 LPR 这个下调对楼市的实际影响时，考虑这个影响时也需要综合考虑这些因素。好的，那周先生怎么看近期五年期 LPR 下调带来的影响呢？利率下调有助于降低首套刚需购房贷款成本，提振楼市的需求，也有助于降低二套房的月供利息支出，有助于提振居民住房以外的消费需求等等。同时呢，稳楼市政策的加码有助于提振市场对楼市的复苏的信心。但值得注意的是，合理评估此次政策的对楼市的影响，需要结合此前一揽子的这个稳楼市政策。此前呢，国内针对房地产所面临的问题，供需两端发力，因城施策，出台了一系列稳楼市的这个政策，这些政策的累积效应有望逐步的显现。我们预计呢，随着经济复苏，稳楼市政策的效果显现，楼市销售回暖逐步向供给端传导，房地产市场整体有望转暖。是的，市场十分关注内地 A 股开门红的态势是否具有持续性。我们看到上周港股与 A 股连续走强，联动明显。杨先生，您怎么看待这个现象呢？这段时间出台的政策利好正在扭转 A 股市场的大趋势啊，从兔年逐级下行变为龙年的拾阶而上，结构性牛市的行情呼之欲出。A 股上升的势头已经形成，具有较大的这个持续性，而 A 股市场的回升同样带来港股的一个回升。那么港股在近期关注的一些利好因素，包括香港的财政预算案以及两会等释放出的一些政策利好，可能会带来港股的进一步表现。好的，那任女士，你认为 A 股目前的上涨态势是否具有持续性呢？另外还有什么是值得留意的市场因素呢？是不是具有这个持续性，这个需要多种因素来进行这个综合的判断。其实从历史的数据来看， A 股在春节后的表现也会有两会的影响，都是相对平稳，也会相对这个较好的，这与这个经济复苏和政策利好等因素有关。然而这个股市的走势并不是一成不变的，还会受到国际环境啊、国内政策和企业业绩等多种因素的影响。但内地的这个 A 股的表现对港股呢，它是确实具有一定的带动作用的。两地的股市之间存在一定的联动效应，尤其有一些股票它是两个地方都双重上市的，这种上市公司它的股价在 A 股和港股之间会存在互动联系，所以 A 股的这个开门红会对港股产生一定的正面影响。近段时间呢，除了之前提到的央行宣布的这个五年期的这个 LPR 这个下调外，还会有香港的财政预算案和这个内地的两会等利好因素值得关注。香港的这个财政预算通常会公布一些经济政策和财政措施，这些措施可能会对港股产生积极影响。内地的两会是这个中国政治生活中的重要事件，将会公布一系列的重要政策和发展规划，这些政策和规划也会对内地的股票和港股的这个股票产生这个深远的影响。总体来说，股市的这个走势是这个复杂而多变的，需要综合考虑多种因素。好的，感谢各位嘉宾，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记得在 YouTube 搜索点新闻或是下载点新闻 APP 为我们按赞。我是张云飞，感谢你的收看，我们下星期见。